上次说到掉头发的问题，大家的反应都很大。今天来教一个很棒的小零食，男朋友们拿出小本本，要做好笔记哦。先把黑豆、核桃、黑米、黑芝麻炒熟。最关键的还是食材的配比，我都已经打在屏幕上了。把黑豆放进破壁机里搅碎，接着是黑米、核桃以及黑芝麻，再来一点枸杞，接着就可以炼蜜啦，炼到这种微微起泡的状态，倒入打好的食材里，抓拌均匀。在搓成球的时候，刚开始会比较干，多搓一会它就会变得油滋滋的。把黑芝麻丸包裹起来，你看我一次做了这么多，早晚来上一颗，再也不用担心做秃头小宝贝了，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